讲到纽西兰美食，大家应该会先想到奇异果吧。但纽西兰的奇异果没有比较好吃，价钱也没有比较便宜，但是有几种水果是一定要去纽西兰吃的，像是纽西兰的樱桃，台湾一公斤的樱桃就要卖1000多块钱，纽西兰只要卖200块钱台币，而且纽西兰的樱桃都是超大超甜，而且几乎是100%好吃，几乎不会有烂掉的樱桃。纽西兰的蓝莓也超级甜超级好吃，而且超新鲜，如果在台湾吃蓝莓的话，你就会吃到比较酸一点的蓝莓，但是纽西兰的蓝莓真的是超级甜，好像在吃什么糖果一样。纽西兰还有一个很有特色，就是它的葡萄酒，但是我们去纽西兰买到的葡萄酒都有一点踩雷，就是买到我不太喜欢的风味，就有一点可惜。纽西兰自己有自产鲑鱼，那纽西兰的鲑鱼吃起来比较弹牙，跟台湾大部分吃到的挪威鲑鱼不太一样，到当地一定要吃吃看。那纽西兰离澳洲非常非常近，所以当然会有澳洲的特色美食米派，那米派也都不错吃。很可惜是纽西兰当地的美食比较难找到，大部分都是异国餐厅，而且几乎每一间餐厅都有卖汉堡，但汉堡有一些比较特别的，像是有羊肉汉堡啊，还有鹿肉汉堡，听起来很酷吧，值得一试。如果在纽西兰住的饭店有厨房的话，一定要去超市买新鲜的肉品。牛肉的部分我觉得吃起来普通，因为它不像美国或日本有牛肉的分级，所以还蛮容易踩雷的。但牛肉价钱真的是非常非常便宜，它的菲力牛排100克只要100块台币左右。羊肉的部分也是超级优，超级软，而且没有羊骚味。那在纽西兰最神奇的就是你可以吃到鹿肉，那鹿肉它的盐分比较高，所以你不用加盐，它就还蛮咸的。如果喜欢喝 Starbucks 的朋友一定要去喝，因为那边的价钱比台湾少一大半。纽西兰肯德基，这真的太可怕了，12块台币240啊，这么开心。在纽西兰再饿也不要去吃他们的素食，像是肯德基啊、麦当劳，他们的肯德基又软烂又油腻，而且还超级贵。麦当劳也是，吃起来跟台湾的差不多，但是价钱是两倍。这是我们台湾人玩纽西兰的第3集美食篇，那我们下一集是风景篇，有兴趣就去看一下吧。